此后的一年当中，每一天早上你睡醒之后，都会感觉到元气满满。不管你遇到了什么样的艰难、困难，你都会相信自己有冲锋的勇气，以及最后胜利的凯旋。你会每天都告诉自己，我要认真努力去工作和生活，因为我一定可以赚到100万。喂，你好。这种呼吸的这个节奏还没有进入深度睡眠，我帮你进入深度睡眠。让我来帮你进入深度睡眠。再大一点，对，再大一点。哎，放松，放松。再送你一场好梦。接下来想象自己穿戴好了盔甲，拿起了你的长枪，跨上了你的战马，奔着落日的方向。马开始跑了。一开始慢慢的跑，现在开始冲锋了。开始冲锋，勇猛杀敌，手起刀落。完全进入状态了，特别的好，你完全进入状态了。
再来一声。哎，睡得好。哎，你看，从刚连上麦，只是喘气儿，到现在已经进入了完全的深睡眠。太好了。听我讲。此后的1年当中，每一天早上你睡醒之后，都会感觉到元气满满。不管你遇到了什么样的艰难、困难，你都会相信自己有冲锋的勇气，以及最后胜利的凯旋。你会每天都告诉自己，我要认真努力去工作和生活，因为我一定可以赚到100万，好不好？好，接着睡。好，不客气，拜拜。哪位好心人把这一段切出来了之后的话，专门给他发过去啊，告诉他最起码他也连上麦了啊，没有白等一晚上，等着都睡着觉。